呢，我们要来推测一下那个森林中99个夜晚，它下一次的更新哦。现在是火山的第2部分更新哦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是推测一下接下来的更新。我们先看一下故事片段。那森林中99个夜晚，从一开始我开始玩的家具更新到外星人更新，然后接下来就是让我想一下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看里面好了，看看职业就知道有什么更新了。看一下哦。好，然后就是钓鱼更新，然后天赋更新，青蛙更新，然后还有家具第2部分，雪地生态区第1部分、第2部分，以及火山生态区第1部分跟第2部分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是推测一下这次下一次的更新。下一次的更新，我们会从这些更新中找到一些共同点，像是会有一些外来物种啊、新的生物啊、新的 BOSS、宝箱之类的东西，或者是像是青蛙入侵一样，外星人入侵，像是这些之类的，可能会入侵新的外来物种，或者是更新新的生态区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马上开始进入正片吧。那我们可以找到共同点哦。那他们的共同点就是大部分都有第一部分跟第2部分的更新，有可能还会出第3部分更新，但是第3部分更新比较少几率会用到。那这边我们做推测的，极有可能是青蛙第2部分，钓鱼第2部分，然后还有外星人第2部分，但是外星人第2部分应该已经不太可能出来，所以我们排除掉外星人第2部分。青蛙第2部分也已经完全出来了，那我们也排除掉青蛙第2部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那个可能会出新的外来物种，或者是生态域、宝箱之类的东西，甚至可以出新的钓鱼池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开始推测哦。那这次可能更新的生态域，我们这里有2个生态域就是丛林以及大海生态域，这2个是极有可能在接下来下一个生态域更新出来的生态域。那这次我们做了几个整理哦。那我们现在做的整理就是大海可能会出虎鲸、灯笼鱼之类的鱼，但是我们这里只举例了2个，因为深海鱼实在是太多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推测一下丛林生态域。丛林生态域的话，可能会推出猴子啊、猩猩之类的，
还会更新新的食物，就是像是香蕉之类的。因为在丛林里面，香蕉是典型的水果嘛。那钓鱼的话，可能会出新的索引书，也就是说，它不会从从索引版变成索引书，就是呢会变成很多很多种类的鱼，然后会在那个索引书里面。然后呢，这次大海的话，不是大海，大海的话可能会更新新的城市出来，就像是海底失落的城市，然后有新的宝箱之类的。那这里外来物种的话，我们推测是会引进其他物种之类的。这是废话。那么其他物种到底是什么物种呢？我也不知道。那么其他物种极有可能是不是猎豹，是那个花猫，或是一些小动物之类的。丛林生态域伴随着丛林生态域推出，也有可能会出鹦鹉、可可果之类的东西，就像是麦块一样。然后还会更新新的可驯服动物，类似猴子用香蕉驯服，鹦鹉用可可果驯服，也有可能会出来啦。没错。那我们现在继续推测吧。我们推测的东西不止这些哦，我打算还推测其他东西，像是其他外来物种啊，跟新的生态域，也有可能是沙漠之类的。对，那这有一部分是采取我的意见，或者是我同学的意见。然后他可能会更新新的成就，这不是废话吗？他肯定会更新新的成就。那如果是钓鱼的话，我们这边整理了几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到表格这里。那么我们现在这个表格呢，就是更新任务的表格哦。那现在这个表格它是钓鱼的表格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是钓鱼的表格吗？第一个任务就是钓鱼，就是钓500条鱼，然后可以拿到5钻石。然后每个钓鱼池都钓一次鱼，这个钓我打错了，所以我改一下好了。每个鱼池都钓一次鱼，这个要钓8个鱼池哦，这是我们推测的，然后可以获得5钻石。然后我们推测这次可能会更新虎鲸啊、鳄鱼之类的大型鱼类。虎鲸的话钓10次可以获得10钻，鳄鱼的话20次获得10钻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到下一个表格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丛林的。我看一下，这后面这个没改，那这边一样都是5钻哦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是第一个经典的，这是经典的那个生态域一定会完成的任务哦，就是杀生态域固定生物，也就是丛林生态域杀固定的生物就是猴子，杀猴子100只。在丛林生态域完成一项秘密行动，这个秘密行动我们还不得而知。等作者可能真的推出了丛林生态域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去推测。那接下来就是找到丛林神庙，
那这次我们推测可能会跟其他生态域一样，有火山啊，有冰之神庙。那这个丛林生态域可能会有丛林神庙。那接下来就是收集香蕉，因为实在想不到有什么可以给我们推测的，所以就随便找了一个收集香蕉，这最荒谬的一个任务吧，好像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换到沙漠生态域吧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沙漠生态域的。那么沙漠生态域的第一个任务就是杀骆驼，一样100只。第二个就是在沙漠生态域完成一项秘密行动，这个一样我们不得而知。那接下来就是找到沙漠神殿，我们推测它也这个生态域也一样，有神殿、神庙之类的，或者是对，神殿、神庙也是找到一次哦，然后都是五钻。然后这个我们推测一样，跟火山一样有献祭东西，但是这次献祭的不再是吃，而是我们的食物。这次献祭的是在沙漠中献祭食物150个，因为并没有贵重物品在这个游戏。而在麦块中，我们从麦块得知，在麦块的水井里面献祭东西，献祭贵重物品，像是铁啊、黄金啊、钻石啊、绿宝石啊之类的，都可以获得大量的回馈。不对，好像是体力还是精力吧，好像。然后我们这次就是改成献祭食物150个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换到下一个咯。不对，好像没有了。好，那我们这次影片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下次还想看我推测什么东西，记得留言跟我讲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